这那么老欺负姑爷呢？这偶像吓的，偶像没事啊，没事没事没事。偶像终于难得，刚才敢离远哈大帅爷，真是把老实人都憋出屁来了。好好陪陪灿灿，你俩毕竟是有血缘的姥姥，不是姥爷和外孙。你瞅那个还灿灿还有心去体质呢哈，提吧，体质，我爸是李刚，你爸是偶像，我错了错了啊。我还没过继给李刚。切！我先起来啊！我先躲开躲开躲开。大帅，你刚才啥尿你没埋？作为一个优秀的男人，是不是应该把猫砂盆埋了？我怎么好像说的是我呢？那你要不埋，待会儿就我埋吧。我连埋带给你们拖了。应小俊。应俊。胖虎，来，健步如飞。我看你走道都有点蹒跚，你飞不起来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啊！大帅，大帅，哎呦，跑我腿这靠着来了。好嘞，好嘞。好看，偶像，哎呀，偶像，你还是那么的风采依旧，好看说，我也依旧，一身衣服都旧了，宝宝，果果，丁丁，闪闪。来，给你们玩个小王八。快来玩了呀。丁丁，蹑手蹑脚的。宝宝。你刷刷鼻头，你们娘俩过来呀、来上来，没事的，丁丁。都不感兴趣，就顶顶还稍微有点好奇心。或者是你们年龄大的缘故，还是母猫都比较文静。呀，嘿嘿，宝宝。玩就拿给公猫了，这玩具看你们都有点不顺眼了。动这么半天了，你们怎么还不上手掏我两下子？拿走了啊。